提起杜雨露的名字，很少有人知道她是谁。单说到雍正王朝里的张廷玉，神医喜欢乐里的王太医，许多观众一下就有印象了。这让我们这些当太医的脸面往哪儿搁呀？雍正王朝张廷玉作为辅佐过康熙、雍正、乾隆三位皇帝的三朝元老，唯一一位配享太庙的汉臣，不管是在历史上还是电视剧中，都有着举足轻重的作用。最初剧组物色了好几位演员，但是都和导演胡梅心目中张廷玉的形象有一定的落差，直到有人向他推荐了杜雨露。起初杜雨露觉得这个角色过于重要，怕演不好，想要婉拒，但导演胡梅说这个角色非杜雨露莫属。果然雍正王朝播出后好评如潮，不少的观众认为张廷玉演得比雍正帝还要好。57岁的杜雨露也是一炮而红，可以说是大器晚成。今日重提所谓八王议政，不但不合时宜，而且定会扰乱国家政局，断不可行。杜雨露1941年1月1号出生于辽宁省铁岭市，大学就读于哈尔滨艺术学院，毕业两年后与自己学生时代的恋人朱永珏走进了婚姻的殿堂。杜雨露成了一名话剧演员，朱永珏则成了一名舞蹈老师。话剧的表演是非常考验一名演员的基本功的，整场表演长达数个小时，站位、台词、情绪、肢体必须全部表演到位，一个细节出错很可能就会毁了整出戏，毁了所有演员和工作人员的心血。所以在话剧团的这段经历为杜雨露日后成为一名电视剧演员打下了坚实的基础。这段时间里他先后出演了《宋涛》《死环》《夜幕下的哈尔滨》中等舞台剧，他也从一开始的小配角一路成长为了剧组不可或缺的台柱，不少观众就是冲着杜雨露来看演出的。但好景不长，动乱的年代到来之后，话剧团被迫解散，杜雨露为了生计也只能离开舞台做起了搬运工。很多人都吃不消这样的苦，没几个月就跑了，而杜雨露却一直坚持了下来。当他坚持不下去的时候，就在心里对自己说，就当是为了演戏体验生活。杜雨露初次接触影视剧的拍摞是在1979年，那年他39岁，在朋友推荐下出演了电影《奸细》，这也是杜雨露第一部影视作品。之后他又出演了《无罪杀手》《纪委书记》等影视剧，后又凭借在雍正王朝中的优异表现，杜雨露获得了越来越多的演出机会。但是他同时也面临到了一个问题，戏路变窄。这个问题也是许多演员都会遇到的，比如宋丹丹也曾公开表示过，自从自己演喜剧火了以后，他们就觉得可能会觉得你就是演情景喜剧啊，或者演小品啊。演完张廷玉之后，杜雨露的戏路也被局限在了正派的中老年男子上。即便如此，杜雨露也没有用千篇一律的表演去演绎不同的角色，而是尽可能地把不同的角色演出不同的味道来。比如《大宅门》里的当家人白蒙堂，粗看这个角色和张廷玉很像，但是又有很大的不同。张廷玉在斡旋与皇帝和群臣之间，有时候是不得不委曲求全的，而白蒙堂则是说一不二的一家之主。所以白蒙堂举手投足之间都比张廷玉要多了几分的硬气，甚至顽固。每进一步有多难，我凭什么要退一步？又比如白银谷中，杜雨露饰演的还是老太爷康老太爷，与大宅门中的白蒙堂也有不同。白蒙堂医术高明，有硬气的资本，康老太爷身为晋商，有开明的道理。所以在白银谷中，杜雨露的表演又要软上不少，生当中更有一位老者的智慧。柔韧与官与商之间，追逐于时与事之中。观众是不会提前去了解一个人物和一段历史的，观众对于整个故事的认知全在演员的表演，所以人物的这种细微的性格差别、内心活动，杜雨露都必须通过一个眼神、一个蹙眉来表达。在戏内，杜雨露每部戏里观众看到的都是她，却又不像她。在戏外，杜雨露最为人津津乐道的就是她与妻子朱永珏美满的婚姻。杜雨露走红之后，妻子朱永珏虽然嘴上调侃丈夫现在是个大明星，但实际非常支持丈夫的演艺事业。2002年退休之后，她就成了丈夫的助理兼经纪人。为了能够更好地照顾丈夫，她干脆跟着一起进了剧组。她不仅要为丈夫亲自准备一日三餐，还要为他准备第二天要拍的戏，标示出要记的台词。不拍戏在家的时候也不闲着，许多导演寄来的剧本，朱永珏也要替丈夫把把关，只有她觉得合适的剧本才会推荐给丈夫。杜雨露也经常公开表示，
自己在演艺事业上取得的这一点成绩，大半要归功于自己的妻子朱永珏。如果没有她的照顾和把关，也没有自己的今天。两个人结婚已经59年，却比许多新婚的小夫妻还要恩爱。除了彼此的生日之外，情人节等节日，两个人也会为对方准备惊喜来表达爱意。遗憾的是，杜雨露早在69岁时被查出了癌症，尤其是等她75岁时，病情进一步恶化，已经没办法再继续她热爱的演艺工作。2020年2月21日时，杜雨露在家中病逝，享年80岁。杜雨露老先生精彩的演绎，现在我们已经只能通过过去的作品来重温了。他在去世前的那一句“宇宙那么大，我们还会相遇”，可以说是他一生阅历与智慧的体现，感动了无数的网友。曾经有一位演员在采访中表示，他不需要名气，不需要被人记住，这不是他故作清高，而是他觉得演员不是身份，而是工作。演员的工作就是创造出一个个经典的角色。如果演员的名气比角色还大，那么会给观众跳戏感，这是不利于角色塑造的。所以为了表演出更好的效果，他愿意让角色当红花，而自己当玉叶。杜雨露老爷子又何尝不是这样的，他让我们记住了一个个经典的角色，而他自己却一直藏在幕后。现在杜雨露老先生已经故去了，他已经不必再为了演戏把自己放在幕后了，可以到台前来了。让我们记住杜雨露这个名字，记住这位带给了我们无数美好回忆的老艺术家。